今天吃个鱼头啊，酸辣生姜。太香了。吃无骨鸡爪。骨皮辣椒。酸菜小笋炒的鸡蛋哈，很好吃。
今天腊肉炒的肉不错。你还不听说别啊？糯米水特别嫩，妙妙小姑娘才一人要你红薯很便宜，因为你有不是啊，我平时花不贵，我在养，我睡着了。哎，这个人的话，这个就不老亏了，我理财。我养美容的，我不同的人都养。我是没得神。现在都没时间养不起了，你我们几年养不起啊？我给你端海带。等你。来盘儿。等等。Thank you.